希望伊会当大发生。给我一点仔时间，解决阮阿兄甲这个土地的代志，好无？昨我就是因为同情你，心肝煞软落来。总公司今仔早讲要派人来强制执行，我是食人的头路，实在唔知影要怎甲你帮忙。个人有个人的职责，我只希望讲，在你的这个范围之内，尽量甲我斗相共。李先生，迄完全毋是为着我，是为着遐个囡仔。李先生，我咱莫讲遮啦，你来坐坐好无？莫遐尼客气，我阁有代志要办，我先来走。李先生，李先生，陈小姐，你安尼我受当袂起。李先生，我拜托你，我拜托你，我会跪落来要求你，完全毋是为着我这块土地，我是希望讲，你会当为着遐囡仔设想。李先生，我求你，我求你好无？我知啦，我知，你紧起来，唔通安尼，紧起来，紧起来。你唔通安尼啦，我尽量，真早我看到你甲遐个囡仔，我规暝拢困袂去。我真正会尽量，我阁有代志要办，我先来走。厂长，有一个查某要找你。什么人？厂长啊！恁两个几啊年无见面啦吼？没关系啦，较济啦，较济啦。唔免啦，啊，我着念你要走啊。阿成啊，有影，咱嘛几落年无见面啊吼，这时间咧过吼，实在是真紧。我会记得你较早捌甲我讲一句话，讲我若有啥物困难吼，来找你。但你即马吼，我若真敖，我做甲乡长啊。讲实在啊，我是还毋敢来拜托你。美满啦，这久无见面啊，莫讲迄种话。咱若有啥物代志哦，咱再来讲。来，对啦，免你啊，较济啦，较济啦。再来讲。农丁啊，啊，美满姨啊吼，住伫咱隔壁庄已经遐济年啊，对无？啊，这几年来吼，伊家己辛苦拢忍受开啊。伊今日吼，绝对毋是为着伊家己代志来啦，是为着吼，因为迄落啊。美满，你有啥物代志？你做你讲。阿成啊，我听讲建筑公司哦，要来拆政府迄个学堂啦。我是要来拜托你的，毋茫讲哦，你安尼手洗牙关，救咱庄的这个囡仔，好无？美满啊，我嘛是为着这件代志哦，头壳咧听。但即摆卖已经卖去啊，所有的手续拢办好啊，拜托嘛无路用。阿成啊，美满啊，即摆讲拢卖好啊，所有的地契甲厝契吼，正向拢通转去那落啊。阿成啊，咱两个人拢真歹命呢。你也死某，我也死翁，咱是毋是更加爱疼惜咱家己的囝？恁政府啊吼，伊绝对毋是为着家己伫咧做代志，伊应该爱知影，你做人的老爸嘛应该爱了解伊啊。阿成啊，恁政府啊吼，真正最需要你甲斗相共的。美满，你即摆安怎讲哦？我嘛是无法度啦。
歹势吼，乡长伯啊，叫了你真久，郭大，咱来转啦。好啦，咪你阿姨啊，啦，我甲你讲啦，迄阿芬啊，真正是咱庄仔来宝，你知影无？迄毋是人，人是生了水尔，而且我心肝咧偌赞的呢。你是讲煞袂啦？郭大啊，你是要行毋行啦？免甲即种人咧讲话啦，无血无目屎，啥物爱乡爱民，莫甲啰里啰嗦啦，行啦！这啊，无人安尼，无人安尼啦。你看啦。瑶瑶，淑慧，阿姐来，老师甲恁讲话。我跟你讲吼，今日伊若拆船过来，你绝对袂用惊，爱勇敢，知影无？哦，老师，昨迄只怪手一直冲过来，我实在足惊的呢。老师嘛足惊的，毋过，假使你若惊，你若做你走，咱这间小木屋袂共拆掉去啊。淑婉，你要去倒位？啊，就遐囡仔，逐个昨忝到连早顿拢袂食。啊，小玉讲伊小可头痛，我来买食药啊。老卵啊，为昨到即摆拢无食呢。老卵嘛实在是老的，平常时看遮尔勇，现在遮尔无路用。小婉，我看我还是我来去好啊。免啦，我去就好啊。小婉，我来去啦，我想来去了找阮爸爸。哦，安尼哦，好啦，来。我想这个拍马厝哦，若要跳我可想足拼的我。这哦，足麻烦的啦。有影。迄若有三人话跑去呢，迄若有等下来吼，免半点钟，马上清洁溜溜啊嘛。这有可能。哎，经理，拜拜。大家反有一个吼，中岛少年头家就医务总要来。迄办公室内底外口拢爱变好清气吼。好，阿来啊，交互你负责，我去派出所甲乡公所一撮哈。是。啊，恁两个唔通袂记哈，中昼爱去机场接医务总哦。哎，各位啊，厉害查某就要来啊吼，咱大家陪着边啊较安一个哦。哎，阿文啊，等下等下。哦，你使足勇敢的，昨互你比一个，遐大军全都铁铁啊。厝边啊，哪有啦？哎，你袂输三国志迄个赵子龙呢？啊，欠一个张飞啦，迄张飞我来做，来甲伊拼。你实在真爱讲生笑嘞。你小等，小等哈。哎呀，啊厝边啊，你想要创啥？你拼了有功劳有赏啦，来，这面摕去。啊厝边啊，你要做生意，无咪咪来用的咧。哎，无面搁叫着送来啊，啊无面搁钱来买就有啦。啊，若时常要搁生像你这个查某囝吼，就无遐简单啊啦。恁老爸就是唔捌报啦。啊厝边啊，你安尼甲我学老，我会歹势啦。嘿，好啦，讲实啦，古书我有哪看真济啦，报纸新闻我嘛常常咧看。啊，若一搭这南北二路这人，我拢真正识的。社会事我嘛捌淡薄啊啦。来来来。哎，啊厝边这袂用的啦。哎啊你安尼我是要安怎啦？哎，这毋是要互你的啊，这是要互遐囡仔食饱，啊通去甲伊拼。啊，这好人干来顾趁钱啊，无咧顾社会环境啊，是结束啊。啊厝边啊，真多谢你。袂啦，你讲啥多谢？哟，顾讲话我煞袂去煮煮碗面互你食。来来，请菜，我来煮煮碗面互你食来。免啦，厝边啊，安怎我要去买药啊，遐囡仔头壳疼。安尼哦，囡仔头壳要紧，啊你紧去紧去。多谢你哦，我来走啊。好，行好啊，行好哦。渔夫总来了。恁哪就来啦？你无欢迎我来是无？天灵，爸妈听讲吼，厝疼无钱，去甲连我拢骂落去，知影无？恁两食饭未？
即马食饭无重要。尤总，时间无早，我看咱先来食饭。董事长有交代，厝囡仔哩一定爱听，你赶紧转去办代志。人这打狗呢是要甲遐叫你创啥？都还未离开机场咧。阿来啊，你使我车送副总去饭店，你的车互我驶。你做代志就是安尼，啥物代志交互你啊，都做袂成。啊，说是。经理，我车无啥动啊。好啊，我知。你带因进去歇困，我去办代志。尤总，请。黄秘书啊，房间我已经订好啊，到时你问柜台就知啊。李经理，啊，毋过你无送副总去饭店，安尼敢好？我还赶紧去办跳厝的代志。你若是遮尔专心哦，厝长就应该跳好啊啦。啊，你毋是讲董事长有交代，今仔一定要办完汇报，即马要2点啊呢。我知影啦，敢知影？昨哦，我伫咧董事长面头前讲你真侪好话呢。好啦，你进去歇困。进去，黄秘书。是。天明啊，好好表现一下，互大家看卖咧。我下暗伫咧饭店办2道，等你转来庆祝。房仔厝若是跳好，其他代志明仔再来处理，哈。副总无喺现场啊？伊若需要去现场，伊动喙就会使啊。你赶紧等去准备哈。头家就是头家啦。啊，我去找吴事长甲乡长，你集合大家等我，爱紧吼，时间无济，伊若无来厝就跳袂成啊。好，我随来去。哎，啊你莫坐我的车。我家开公司的车。啊，来车停对。对面迄台啦。对，哎，刹车无差零哦。我知。谢谢你哈。进去。好。咱就来开车，你敢来弄啊生的啦？紧叫救护车送大病院啊！阿杰啊，快去叫医生来。好啊，叫我叫。大小姐，大小姐，这毋是建筑公司的头家，哎呦，啊，都要来拆阮迄间厝嘛。嘿啊，厝拆袂成就要弄啦。拆厝袂成就要弄啦，阿爸，你头壳弄着人，没事。爸爸，没事啊。车去弄着人啊！啊，你若遮无小心去弄着人，我来娘娘的吼，啊，等下我来去收车。是啊。我把这里装。各位乡亲，我是用车来贵乡开我山坡地，我食人的头路，做人的代志。头拄我讲去要办代志，驶车驶得伤紧。 无意中去弄一陈小姐，伊的一切我会负责任，我袂闪撇，请各位乡亲原谅我。相信讲，我绝对毋是挑工的。你演讲了有够开袂？凊彩讲讲的，就是讲嘛。好啊，人啊，诚心诚意甲咱赔罪啊，原谅咱者，这拢是咱庄下来的人必定嘛。
啊，无啥看，无啥看啦，大家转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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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借问伊是送去倒一间病院啊？伊送去嘉义省立病院。喂，乡长是你吼？乡长伫个县政府开会呢。啥物？伊昨仔囝互车弄着啊？好好好，马上甲伊联络，好好。小姐，手术房伫啥物所在？你这是点仔小伤，唔免手术啊。唔是我，是别人啦。手术房伫倒位啦？你家啦？多谢。小姐，有一个。是的，已经无救。放下，下来。已经7点半，到即马人还袂来。哪安尼？副总，工地甲乡长因兜拢无人接电话呢。一间房仔厝，互怪手白两下就倒啊！做代志阁足好拖，无叫当署长好好骂者，我确实袂用的啊。副总，你生气嘛无路用啊？啊无，咱就看这个来的机会，好好甲整顿一下，你看安怎？不管安怎，天灵嘛应该敲一个电话甲我联络一下啊。丽华，假使讲你的未婚夫安尼对待你，你会安怎咧？我即马是还无未婚夫，啊，毋过吼，伊若敢安尼，我早就甲伊换掉啊。未婚夫也毋三靠啊，讲换就换。副长，副长，副长，副长。领班，辛苦啊！一间房仔厝拆遮尔久，来坐啊。叫大家一摆啊！因人咧？李经理出车祸啊啦！啥物？你即摆讲啥物？有要紧无？啊，都用开我的车咧。我先问你，伊有受伤无？人即摆伫倒位？你是安怎无较早甲我讲的啦？伊即摆伫倒位？即摆伫倒位？伫家己的省立病院啦。哎，你这人是变啥物棒？是安怎李经理受伤到即摆才互我知影？唔是啦，是李经理去弄着人啦。喵班的啊！你讲话讲互清楚呢，到底是李经理开车弄着人，还是李经理互车弄着哈？李经理开我的车去弄着人啦。有受伤无？无啦，受伤的是一个查某，而且迄个查某，阁是咱要甲拆除迄个查某啦。控精，要控精弄着伊惊啥物？应该。医生啊，即摆有要紧无？脚骨的伤是无啥物要紧，不过有脑震荡的现象。脑震荡啊？你先免紧张啦，我是讲恐惊会有，需要观察几工才会知影。
情黑白，踮在一个无情现实的社会，事事着爱看详细。妈妈，你交代的话拢有定，人生的路途，阮步步小心行。妈妈，怎样你袂记对我讲，爱情的